觉得皮肤要细滑这个东西还是要由内而外保养，没错，因为其实全身性的东西不是说哦我擦保养品进去或怎么样，但你基底不好你保养品也吸收不了，对，所以我觉得还是要由内而外。然后像胶原蛋白粉我是必须要吃，其实他们家的东西我从第一代出来就吃到现在，是真的是真的，我也是，然后对很好用，而且那个时候我刚开始接触它的时候我大概还不到快一个月的时间我就已经有感，而且那种有感是你摸你的身体你感觉你的皮肤真的是是有弹性的，跟自己的身体对话，对，然后你的脸我不夸张，我真的不夸张，你的脸是那种就是摸起来是端的，你其实女生你从二十几岁你就开始会发现你不管再怎么化妆你的皮肤状态就是不好，然后你可能妆也就上的不好，然后开始会有点冒毛的感觉，然后你就算皮肤很粗糙你一直上乳液，但是你怎么摸起来皮肤质感就是会不好，所以真的就是要由内而外。然后我发现它很方便是因为我不管要出国几天我就是一天一包就好了，它其实只要是饮料你不要是沸腾的那种饮品它都可以加在里面，咖啡也可以，可以可以。然后它没有什么腥味，然后分子非常小，所以你倒进去之后，搅一搅就融了。你只要稍微拌一拌，它很快就分解。然后因为它分子很小，热量很低，所以身体是非常好吸收的。你不用怕说什么喝了没效，或者是花了冤大头的钱。说真的，这些东西你一定要上网去。他们的网站上购买，对，就是不要去找那些代购啊，因为现在有太多那种代购，然后这还挺关键的，对对，因为很多代购它根本就是仿的，然后就是跟你要，这有保湿效果吗？有，有保湿，对，它是锁水，然后而且我跟你讲，它厉害是夏天你喝它，它比较不容易会晒黑，哦，这种好处，真的，这是真的，哇，这是真的，然后里面有高胶原蛋白，所以你喝了，因为像我就是刚刚说了一个月的时间，我皮肤马上有感觉，就是很端端的，就是你完全看不出来有老态，然后也不会觉得说皮肤很松弛松垮。